准备回家。全红婵现身商场，给父母买茅台酒，大包小包回家过中秋。中秋将至，家的味道飘香。咱们普通人回家顶多提个水果篮子、月饼盒子，可全红婵这丫头倒好，大包小包的，像是要把整个商场都搬回家似的。这不，前几天她现身广州某商场给爹妈置办中秋礼物，一番操作看得我直呼，好家伙，这才叫孝心满满啊。说起全红婵，我脑子里就浮现出她在跳台上那矫健的身影，可谁能想到这个在水上翱翔的小仙女下了水就变成了个小财迷。啥？你说她买奢侈品了？别逗了，她买的可是正儿八经的孝敬品，茅台、五粮液，这些平日里我们看着眼馋却舍不得买的好酒，被她一股脑儿的往购物车里塞。不敢打赌全红婵大阪收到这份礼物准保乐得合不拢嘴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全红婵你这么搞是不是有点想吧，咱们这些凡夫俗子看了都要自卑了。不过转念一想，人家全红婵这份孝心还真不是一般人能比的。想想看，17岁的年纪已经为国争光无数，拿下奥运金牌，成为国家队的跳门面担当。跳可即便如此，他还是惦记着给爸妈买礼物，这份心意比起那瓶茅台不知道珍贵多少倍。说到这儿，我突然想起前阵子有个不知天高地厚的记者，竟然说全红婵没文化没仪态。哎呦喂，我听了差点没笑岔气，就冲全红婵这份孝心就比某些人强多了。再说了，人家17岁就达到了常人一辈子都达不到的高度，还需要你来指手画脚？我看有些人就是闲得慌，非得挑别人毛病才舒坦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全红婵这次购物之旅还真有点意思，除了买酒，他还去逛了玩具专柜，这下可有意思了，是给自己买呢还是给弟弟妹妹？要是给自己买，那可真是跳童心未泯，跳要是给弟妹买，那又是一份暖心的礼物。无论如何，这都让我看到了全红婵身上那份纯真和可爱。再说说全红婵的未来吧，新的奥运周期对他来说可不是 easy mode， 身体在发育，动作难度在增加，这些都是摆在他面前的挑战。我瞅了瞅东京奥运会的时候，他身上就一个地方贴着胶布，到了巴黎全身上下十几块胶布，看得我直咧嘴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不正是运动员的魅力所在吗？越是艰难越要勇往直前。全红婵这个来自广东湛江的姑娘，用自己的方式诠释了什么叫又美又飒。在赛场上她是国家的骄傲，在生活中她是父母的贴心小棉袄。看着她大包小包往家赶的样子，我突然觉得这才是最美的中秋图景。不管你多么光芒万丈，家永远是你最温暖的港湾。眼下中秋将至，我们每个人都在用自己的方式表达对家人的爱，有人买月饼，有人订机票，而全红婵她选择了用一瓶茅台、一堆玩具来传递自己的心意。这让我不禁想起一句话，爱有千万种方式，但最珍贵的永远是那份真挚的心意。在这个花好月圆的日子里，我由衷的祝福全红婵和她的家人，也祝福天下所有的家庭，愿我们都能像全红婵一样，无论身在何方，取得怎样的成就，都不忘初心，永远记得家的温暖。毕竟人生最大的幸福莫过于此。瞧，月亮已经悄悄爬上了天空，此刻不知道全红婵是否已经回到了家中，是否正和父母一起举杯畅饮，分享着难得的团圆时光。而我也该放下手中的笔，回家陪陪父母了。毕竟中秋佳节，团圆才是最美的风景。为远离家乡长期奔波比赛的运动健儿全红婵此番心怀孝思、悉心备礼的做法实属不易，折射出他对家人的思念之情，特别是在临近中秋佳节之际，更体现了他对传统节日的珍视。从侧面来看，全红婵的孝心举动也昭示了一个简单而朴实的人生哲理。不论个人地位如何高贵，事业有多么出色，养育之恩永生难忘。作为年富力强的当代青年，他用实际行动诠释了对父母的尊重与感恩，值得众多年轻人学习和传承。不过这位曾经创造多项跳水奥运纪录的天才少女，近来也饱受非议，有人对她缺乏教养提出批评，但更多的专家认为这种毫无根据的评论不出于对运动员的污蔑。
全红婵自小在紧凑严格的训练环境中成长，虽然未能系统接受正规学校教育，但操守品德却是他生活和工作最根本的准绳。他在奥运赛场上展现出的竞技精神、专业态度和纪律素养，正是体育人应有的职业操守和精神追求。因此，公众不应对他的举止多有苛责，而应给予他基本的人身尊重。不可否认的是，青春期生理发育正为全红婵带来诸多新的挑战。根据比赛情况，除了体能调整，全红婵可能还需进一步改良动作细节，以适应身材变化，延续其卓越的竞技优势。作为国家骄傲，全红婵必将在新的奥运周期里再创佳绩。而无论未来如何，他对家人的孝心、对体育事业的执着都值得我们敬重。祝愿他在赛场上勇攀高峰，在生活中享有天伦之乐。在这个金秋九月，当大家还沉浸在夏日的余温中时，一位奥运冠军的归家之旅却悄然掀起了波澜。没错，他就是我们的跳水小将全红婵。这不，刚在北京、香港、澳门转了一圈，接受完各种采访和表彰，全红婵就迫不及待地回到了广州，准备和家人共度中秋佳节。但这次回家可不仅仅是团圆那么简单，背后还藏着不少故事呢。小太阳的购物清单，茅台五粮液成标配。说起全红婵，大家脑海里浮现的肯定是一个笑容满面、心态乐观的小太阳。这次在太古汇购物，她依然是那个背着喵喵包包、脚踩洞洞拖鞋的休闲女孩。不过这次她的购物车里可是装满了给父母的礼物，其中茅台和五粮液这些高档白酒更是成了标配。看来全红婵也是想尽了孝心，想给父亲最好的。贵族超市里的奥运冠军是荣耀也是困扰，全红婵逛的这家超市可是广州有名的贵族超市，里面的商品价格不菲，但品质也是杠杠的。这不禁让人感叹，奥运冠军的购买力果然非同一般。不过全红婵的这次购物之旅也让她再次成为了焦点。她的家乡因为她的奥运冠军头衔而变得热闹非凡，每天都有大量游客前来参观。这对于全红婵的家人来说既是荣耀也是困扰，他们甚至因此搬到了果园居住，以求得一份宁静。全村的希望，全红婵效应下的喜与忧。全红婵的夺冠不仅让她自己成为了焦点，也让她的家乡和家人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关注。她的哥哥因为妹妹的奥运冠军头衔，农产品生意也持续走高。在巴黎奥运会直播时，甚至有40万人涌入直播间，这种关注也给全红婵的家人带来了不小的麻烦。小太阳全红婵的归家之旅，既是一次温馨的团圆，也是一次对家乡和家人的深情回馈。他的购物清单里满满的都是对父母的孝心和爱意。奥运光环下的生活并不总是那么美好，全红婵的家人和家乡因为他的成功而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关注，这份关注既带来了荣耀和机遇，也带来了困扰和挑战。在这个中秋佳节即将到来之际，我们祝愿全红婵能够和家人共度一个温馨宁静的团圆时光，同时我们也希望外界能够给予他和他家人更多的理解和尊重，让他们能够享受到一份平静而美好的生活。毕竟每个成功背后都有着不为人知的付出和努力，而这份付出和努力值得我们给予更多的关注和支持。最后不禁要问一句，在全红婵之后又有哪位体育明星能如此牵动人心呢？我们期待着下一个小太阳的升起。